那么第二个原因，就是在各省代表大规模请愿的这种情况之下，清政府他是考虑，如果说这个时候他不缩改年限，是吧？这个不缩改年限，还坚持9年，那么就会丧失人心，因为他的原话来讲就是难厌众望，很难满足大家的要求。他说，如果清政府呢完全答应这些人的要求，在宣统3年1911年就召开国会，说又恐民气愈张，就会使这个立宪派啊那么受到鼓舞，那么因此他是决定呢为调停之计，做一个折中的一个办法，调停之计怎么样呢？改为宣统3年设立内阁，宣统5年召集国会，就是立宪派要求宣统3年就要召集国会，他不，他是在宣统3年我只设立一个责任内阁，那么在宣统5年才能召集国会，他做这么一个折中的这么一个办法，因此呢他是把预备立宪的期限从9年改为了6年。那么清政府他毕竟是被迫缩短了立宪这个期限，那么这种情况呢又使清政府本能的感觉到自己的威信扫地了，是吧？就是在这个立宪派的要求之下，在总督巡抚的要求之下，清政府缩短了预备立宪期限，是吧？他就担心这个立宪派因此而受到鼓舞，是吧？使得这些立宪派再次激起他继续进行请愿，继续要求清政府缩短预备立宪期限这种请愿的这个激情，是吧？他的担心什么呢？无知愚盲借此煽惑，一些无知的人看到清政府缩短了预备立宪期限了，是吧？受到鼓舞，再继续请愿，是吧？借此煽惑，他就担心呢，这些人继续请愿，是吧？会这个破坏清政府这个预备立宪的这个过程这个进程。那么，因此清政府在决定缩短预备立宪期限的时候，他又特别强调什么呢？他这样讲，他说呀。此次缩定期限，把预备立宪期限缩短了此次缩定期限，系采取各督府等奏章说这次清政府缩短了预备立宪期限，是根据各个地方的总督、巡抚、将军、都统他们的奏折来决定缩短预备立宪期限的那么清政府的政治意图非常明显。什么意思呢？他就要讲向这个在野的立宪派表明清政府这次缩短预备立宪期限和在野立宪派他们的请愿活动没有直接关系不是因为你进行请愿了我就缩短预备立宪期限了，是吧？我是根据这些总督巡抚的意见我缩短了预备立宪期限那么这是这个他们的一个想法那么后来事情果然是这样，1910年的12月奉天的代表奉天就是相当于现在的辽宁奉天的代表再次来北京向清政府提出来，要求清政府要立即召开国会那么这个时候清政府对于这些请愿代表就不再做让步了清政府为这个事情又一次颁发了一个上谕这个上谕当中讲说开设议院缩改于宣统5年说什么时候开设议院呢？是决定在宣统5年开，就是1913年。他说这个呢，乃系廷臣协议，请旨定夺。说缩改为宣统5年，召开国会，这个呢是清政府的这些朝廷大臣，特别是军机大臣，经过讨论协商之后，然后请旨由清朝皇帝最后定夺的。说这个年限已经宣布了宣统5年召开国会，
万不能再议更章，不能够再改变了，而且命令军警把来北京进行请愿的这个奉天代表押解回原籍。那么这是他们的一个想法，就是说避免这个在野的立宪派因为清政府缩短了过快的缩短了预备立宪期限再次激发起他们一些请愿的一些热情这是第二个原因。那么第三个原因就是清政府在宣布缩改预备立宪这个上谕当中，随着他们讲说此次缩改期限此次缩定期限系采取各督府等奏章好像是讲他是根据各地方总督巡抚这个奏折是吧缩改了预备立宪期限其实清政府对于地方督府在政治上这个时候也不大信任了对地方督府那么有可能影响清政府的政局对于这种情况也表示出了一个担心。那么清政府的这种担心应该说呢并不是没有根据的。那么这个在清政府的预备立宪过程当中清政府的一些地方总督的巡抚地方的总督和巡抚是吧不但同国内的这种在野的立宪派互相配合互相联系而且呢多次和这个在野的立宪派联合向清政府施加政治压力不仅是在舆论上他们都持一个论调那么很多时候是联合行动共同对清政府呢那么进行这个政治请愿实行这政治压力。这个最突出的一个例子就是在1910年10月。那么1910年10月各个省的咨议局在北京发动了第三次大规模的国会请愿运动。那么在这个地方咨议局的请愿过程当中地方督府的这个态度使得清政府感到非常的不安。为什么清政府对于地方督府的政治态度感到不安那么事情是这样的。那么在这个1910年的10月5号云贵总督叫做李京西。那么李京西呢就与湖广总督芮成就联名打电报给全国的这个总督巡抚将军都统讲什么呢说在目前情况之下在各种事务当中说下手当先立主脑定人心做什么事情从哪入手呢要先立主脑定人心什么是立主脑呢说立主脑先设内阁定人心先开国会就是现在最主要的任务是什么呢就是要设立内阁要开国会就是立主脑定人心他们讲说我们虽然不敢说阁会议程既真致治说虽然我们不敢讲只要设立了责任内阁只要召开了国会就可以使国家得到根本的大治说我们不敢讲这话但是我们敢讲什么呢而敢为阁会相为但是我们敢讲设立了内阁设立了国会彼此之间互相帮互相这个监督是吧互相维系互相补充互相监督是吧这样的话呢由之定医乃可一方就像什么呢就像一个给一个人看病知道了他是什么病你才能够给他下药方由之定医乃可以一方对镜乃能变形就是看着镜子才知道自己有些什么样的一些问题那么这个时候就看出来这些地方督府那么再联合起来共同向新政府表达自己一些政治主张那么第二天芮成呢又给李京方给这个李京西呢打电报他讲到一个什么问题呢说现在各个省的请愿代表是吧那么要求清政府要迅速召开国会说这清政府呢没有答应他说现在这个各个省的代表又准备进行第三次请愿他说如果说清政府因为这个
请愿代表第三次请愿而允许允准了再次缩短预备立宪期限，是吧，就不如呢由新政府自己主动的宣布缩短预备立宪期限。因此他是讲什么呢，说作为我们这些地方督府，是吧，现在应该呢核磁上陈啊，我们应该联合起来共同向新政府提出要求，要求他呢尽快实行立宪。那么这样呢，经过了短短十几天的这种联络啊，10月25号啊，由东三省总督西凉，还有啊这个两江总督湖广总督芮成啊，以他们为首19名地方的总督巡抚将军督统啊，联名给清政府上奏折。在这个奏折当中他们讲啊，这个时候中国应该马上成立国会，马上设立责任内阁啊，说这个呢乃是势理所在啊，说舍此则无主脑不利啊，不是舍此则主脑不利啊，如果说舍去了设立责任内阁，舍弃了设立议院啊，这个主脑就不利啊，就是立不起来啊，宪政别无着手之方。那么因此他们讲说在这个时候，是吧，那么清政府应该赶快实行立宪啊，说这个责任内阁和国会啊克期成立，上下同心，有恐后时啊，说这个时候内阁和国会马上成立，克期成立啊，上下同心啊，上下同心，有恐后时，就是仍然呢感到这个为时已晚啊，说奈何以区区年限争执不绝乎啊，那么你还为这几年还在这进行这个争论啊，已经时不我待了啊，就明确要求清政府在明年召开国会，要马上就是立即组织责任内阁。那么在这之后，那么清政府的这些地方督府啊再一次行动啊，他们又一次联合，那么到了这个11月1号晚上，西凉等人啊，这次是18个地方的总督巡抚，上次是19个啊，那次是在10月25号。那么在11月1号晚上夜里啊，18个地方的总督巡抚将军督统再次给清政府联合上奏折啊，上奏折讲什么呢，说这个时候这个老百姓，是吧，正热情很高啊，民情奋发，那么清政府这个时候对于这个老百姓这个请愿，立宪派的请愿不能够专用压力啊，不能够再缓开国会了啊，绝对不能够要延迟到宣统5年再召开国会。他们讲说清政府目前是宜防官邪，不宜图防民企啊，什么意思呢，说现在清政府你所要防范的啊，是这清政府当中那些居心不良的这些官员啊，而不是防范那些具有很高政治热情的这些爱国的民众啊，叫做宜防官邪啊，不宜图防民企。那么西凉等地方督府的这种联合的这种奏折啊，联合的电奏啊，得到了在野立宪派的这极力的称赞啊，这在野立宪派啊就称赞啊，说他们这个奏折呢是极明宪政原理啊，宪政的原理讲得非常清楚啊，说是痛陈利害，立言即正啊，把这利害关系讲得非常清楚啊，这个立论啊那么非常的正确啊，非常的正大光明。说他们这个电奏呢是利害得失必臣无疑啊，必臣无疑，实为最近之大手笔啊，就称赞他们这个电文写得非常好。那么当时有一个报纸叫做帝国时报啊，帝国时报以中国立宪史第一鸿文为题发表了一篇文章啊，就是称赞西凉这些人的这个电文啊，说这个电文呢是未有如是褒举无疑，天衣无缝者啊，说这个电文写得很好啊，说这个电文呢是字字有斤两，语语有价值啊。由此可见，就是西凉等人啊给清政府所发的电文，那么在很大程度上，是吧，
代表了在野立宪派的这种政治主张或者政治要求。那么这么多的地方的总督和巡抚是吧，和这个在野的立宪派共同的向清政府施加这种政治压力，他就不可能不引起清政府的这种最高统治的这种警惕。那么这个清政府的最高统治者认为尽快的召开国会未必可以收到富国强兵之效。那么他们讲说这个各个省的地方总督巡抚是吧，主张呢要尽快召开国会说这些人呢并不是出于公心是出于什么想法呢，无非呢是希图建好国民这地方督府之所以要尽快召开国会，不是出于什么国家的利益出于公心，是什么呢，是为了讨好这些国民取悦于国民。那么因此清政府在缩短预备立宪的这个上谕当中就讲说这次缩短预备立宪期限虽然是采取各督府等奏章但是他最后又讲了一句，讲什么呢，说最后呢却是由王大臣等悉心谋议请旨定夺的，是由王大臣清政府的王公大臣们经过仔细的讨论之后才确定的经过皇帝同意批准的。那么清政府并没有对这个地方督府这种政治热情给予这种表扬是吧，不但没有给予表扬，反而把清政府没有能够立即召开国会把这个责任归咎于地方督府。他说什么呢，说这个清政府这个之所以没有能够是吧很快的召开国会，是因为地方督府在进行预备立宪准备的时候是有名无实是他们没有办好。那么因此清政府就颁布上谕严重的警告这些地方督府说你们必须要督斥所属带领你们的属下的这些官员要把各种筹备立宪的这种事情要妥速筹办，勿再有名无实空言塞责你要把这些事情预备立宪的事情切切实实给我办好不能够空说话有名无实。说如果地方督府因循误事粉饰邀功定计严惩说如果说你不好好办是吧，因循误事哗众取宠是吧，讲得很好但是你不好好做那么一定要进行严惩。那么几天之后清政府为这个事情又发了一个严谕非常严厉的上谕。这个上谕当中就讲说这个地方督府倘或启请于前你像以前那样你讲要加快预备立宪要赶快召开国会是吧，启请于前只说不做是吧，倘或启请于前而敷衍塞责于后以致名不符实贻误事机定为该督府等试问请愿的时候你们叫唤的挺凶但是你们不做切切实实的准备那么以后的话如果有名无实那就要为你们试问要给予这个严惩。那么清政府呢他特别强调说这个从预备立宪从9年改为了6年说这个时间这个确定是非常的这个恰当的非常的妥帖的说在宣统5年召集国会预备立宪期限由9年改为6年是折中至当非常非常好的缓之故无可缓再慢不能够再慢了不能够再缓了，缓之故无可缓，急亦无可再急急也不能够再快了只能够再宣统这个5年召集国会说这个事情一经宣布就不能够再进行更张了不能够再进行改变了。那么清政府颁布这个上谕它的一个根本目的就在于什么呢，要显示清政府预备立宪进程的这种操纵的权利这种控制权力仍然掌握在清政府的中央朝廷。
那么最后啊，这个最高的这种裁可权啊，这种认可权利仍然在大清皇帝手里边。那么这个就反映了一种什么心态呢？就反映了清朝统治者，是吧？在他的政治统治风雨飘摇，是吧？即将崩溃的时候，仍然希望能够牢牢地把握住清政府这个预备立宪的这种进程啊，朝哪个方向发展啊？它的趋向啊，控制住这个预备立宪的这种速度啊，就表现出他这么一种啊一种心态，是吧？就使人感到呢，就有点像那个阿 Q 的精神，是吧？自己虽然已经没有能力了，但是还要表现出我在这个时候还仍然牢牢地把握住政权，控制住政权啊，反映了清政府呢这种既不能够控制政权，是吧？不能够不对在野的立宪派和地方督府进行某些妥协，但是又不愿意公开的表现这种妥协的这么一种矛盾的心态，啊，这就是清政府为什么他坚持这个缩短预备立宪期限要从九年改为五年，而改为六年，而不是更短，啊。那么这是我关于这个清政府啊为什么要把预备立宪期限改为六年的啊问题的这么一个看法。